那我们接下来要介绍 NODO。那首先在之前要先知道，那为什么要用 NODO？好，这个东西要先了解。好，那首先呢，我们先讲一件事情，因为我们要从音效卡的麦克风哈，所以呢，要去找一些内容，想要从麦克风，那原则上你可以从 Google 里找关键字，说 microphone，麦克风好，然后用 C# 这样子，然后可能是瑞的麦克风嘛，应该不是，通常是 Ricoh 吧。关键字下好的话，铝扣麦克风来做这件事情。那要铝扣麦克风你就可以看到有一些，他就看到 C# 去做这件事情那也可以看到有各种各色的论坛那老师通常都要看两个论坛，一个这个东西叫 Stack Flow 就是那个 Stack Flow 这样子，Overflow 这样子，OK。那另外一个就是这个 Core Project 这两个是一个蛮大的一个论坛去看这个结果那你可以去看他会讲说，他想要去做用 C# 用来做那有很多东西例如说 NAudio 啊，DirectX 啊，Microsoft NXNA 啊，然后的 Framework Audio 这样子那它有很多类型那看到这边，他就有人会说他是用 NAudio 解决掉他的这个问题，OK。这有例子，那也可以有人说你用 Direct Show 啊或者其他的方式，或者是其他方式来看这件事情。那这边也是他用等内来做这件的事情，他要怎么解决的那他用一些方式来解决这个可能没有写得非常的清楚这样子。好，那我们看一下例如说get data from microphone 用信 C# 来看到就有人会有些问题有些答案那 C console 这个东西 for back 它有一些方式去做这件事情那你可以去看一看。那看完之后你就会发现一件事情就是举例接下来大概再多翻几个record audio 那个 audio from microphone and the speaker 这样子这样子那怎么会录这个东西你看这他用 N audio 你看到这个东西用的比例非常的高，那大家都会想说那如果录它的比例很高，那 N audio 到底是什么东西那我们就去把它搜寻下来那你就看到它有 GitHub 这样子这样子那 GitHub 里面它基本上就会有一些它的一个相关的文件然后它也会有它的一些 future 的说明那下面都有一些它 readme 的 MD 的说明，所以你看到它可以去播放 audio 可以用 without 啊 direct sound 啊 ASIO 啊可能有些东西你还不认识这样子这样子然后它也可以把那个什么标准的一些档案像 WAV 档我们期中考试有考过然后 AIFF MP3 啊或者是其他的格式WMA 啊 MP4 这些格式把一些声音给读取出来它也可以做转档的动作什么单声道等立体声立体声转单声道这些的就诸如此类，它很多类型 OK 它这边我们要做的事情就是录制声音，使用一些截取的 API 因为是用 Wave-in 啊一些做法我们这次上课会使用是 Wave-in 那等一下我们讲说为什么那你也可以你可以去录 MIDI 啊或者什么做法那 Gatstar 这边呢就是说呢你要怎么去使用它，就是说你可以去安装那个从那个什么那个 NAudio 的 NuGet Package 所以你可以去用 NuGet 做NuGet 是什么我们等一下再解释这件事情 OK NuGet 是什么我们再解释那或者是说呢，我们可以直接把 release binary 拿出来例如说你可以按这个右键，大家刚刚选右键它这个它现在版本是 1.10哇这1.10以前老师还没用到那么新的版本在1.10你可以去下载这个最新的版本下来这样这是今年的2月11号 release 的那那它下面有一些 tutorial 就是那个这个英文单词就是所谓的那个什么教育训练所以你要播放也有或者是那个要做一些转码或者是那个声音档案的那个的操作或者是操作声音产生声音都有。那我们要看的就是这个录一个 record a wave file from 那个 WinForm application，OK，就这样的东西，来看这件事情。那所以呢，基本上你可以去做这件事情例如说你可以把它打开，去开它，它就多出一个新的
的一个方案，那它里面就会说明它是怎么去做到这件事情的，哦，去做这件事情的，哦，这时候英文哦不能太差哦，所以它有一些设定的内容，然后一步一步跟你解释它怎么做的这件事情哦，等一下我们会 go through 这件事情，然后最后呢，他会把那个我记得没错的话，他会把这个 source code 全部附在给你看，但这个 source code 只是一个简短的 source code 哈，你要应用，因为它那个城市那边他不会把你写的很仔细，所以他通常会把它放成一个 source code 给你一个 code 让你看。那你要用你 Windows Phone 的一个设计的方式，把这一些内容整合到你的 Windows Phone 上面去哈。例如说你要先设定资料夹，然后开个 within，然后一个 with file writer，因为你要把这变成 with 档嘛哈这样子。然后呢，接下来有可能 button recall 啊，button stop 啊哈这样子。那如果 button recall 被 click 的话，它要做什么事情？button stop click 的话，它就停止录音哈。那如果那 within 的 data available 就是在资料来的时候呢，我就要做什么事情？大概就会像在这边就会做事情。那如果它被停下来的话，那最后收尾要做什么事情？这样子，大概这个等于说你只要把这一段程式码，然后再跟我们的 Windows Phone 的程式好好的结合在一起的话，那应该就可以完成这个录音程式的一个过程。所以其实好，因为它一般如果推荐写的很好的话，它通常不会写太多内容，它会把一些必要之点只写出来就好。好，所以像这个老师在看这个文件，我就觉得看起来很舒服，因为要变成一个档案就很好处理，这样子。OK，所以这个是这个部分。那我们接下来讲的就是说，那 NOD 要怎么做这件事情哈？那怎么样去把它下载下来哈？那下载的时候，他有讲到，就是呢，刚刚看到，你要拿到的话，你可以从 NuGet 拿，还是从直接把它下载下来哈？这两种方式都行，这样子哈。那你可以把 source code 给下载下来，或者是怎么样下载下来。但是呢，我们比较倾向，我会各位先建议是用 NuGet 来做哈，因为 NuGet 它有一个好处就是，它会直接帮你把一些东西把它整理好。好，那我们等一下那个下一个视讯，我们会把这个东西把它做一个介绍，来处理这个部分。好，那我们来大概解释一下，就是数位录音的情况啊，就大概是用 within 来做哈。那 within 哈，这上面写的这个东西哈，都是那个 Windows Multimedia 的那个的函式库哦，就是 win点 DL 这一个程式在做事情哈。那它是以前在 Windows 非要早时期的东西，好，但是这个东西呢基本上很好用，因为它现在是属于音效卡的底层，哈，而且写的还不错，只是你在使用它可能会蛮痛苦的，这样就是。那很痛苦的原因是因为它的操作方式不是物件导向式的，那我们就再介绍一下这个流程哈。那它基本上是这样子哈，就是说它一开始呢就是 within open 哈，就是你要先去把你的音效卡去取得音效卡的资源，好，那我就可以拿到音效卡的资源，然后你要去那个 prepare handle，prepare handle 就是你要准备这个 data queue，好，你要把这个 queue 给准备起来，最好就是 queue 准备起来，那 queue 之后你要把你的 buffer within add buffer 把这个 buffer 一个个塞进去里面，然后塞完之后呢，我们就可以用 within 启动哈，启动完之后呢，音效卡呢，它这个函式库就会去指挥音效卡把你的麦克风声音存到那个变成数位讯号，存到那个 buffer 1号 buffer 那边去。好，那第一个 buffer 里面去，存完之后呢，当它把这个资料倒进去存满之后呢，这个 buffer 呢，它就会满了之后呢，它就会从这个 queue 里面退出来。退出来的时候呢，它会有一个指标让去把它传递一个指标给那个我们 Windows。那 Windows 呢，你就可以从你的那个事件里面去取得这个指标，那这个指标就会指向它所储存的资料。OK，简单的来说就是，如果你觉得这样理解太过于文绉绉的话，比较容易理解的方式就是，当它存好资料之后，它把资料录了一段长度，就是你规定的长度，可能是0.1秒哦，传一个 buffer 大小0.1秒的话，那它每0.1秒就会发出一个事件给你，那个事件就会带一个参考，那个参考呢，就你用那个参考，你就可以拿到这个 buffer，就是这个声音的里面的资料。啊，这个你在拿资料的时候呢，因为这 Q 里面还有其他的 buffer，所以呢，音效卡就会把资料存到下一个 buffer 去，这样子哈。那以此类推呢，你就可以拿到这个资料。那拿完这个资料完之后呢，你就要把这个 buffer 再把它加回去那个 Q 里面去，好，那让这个 Q 里面的什么 buffer 那个什么源源不绝都可以，就是
一直都会有一个记忆体，让它可以把新的资料写进去。那同时间呢，反正你只要写回去之后呢，旧的 buffer 就可以拿出来了。OK，好，那依照这个流程呢，不断的跑完之后呢，那个声音就可以一段一段的被录下来。好，那所以呢，这边有几个重点资料处理。第一个东西是你要去做 within open，你要去设定这一个音效卡。设定完之后呢，你要去决定你的 buffer 的长度。好，你要看是你用 sample 的长度来决定，还是用时间的长度来决定，看你要怎么建。因为呢，当你决定这个长度之后，音效卡就会有多少时间就会把那个资料退出来给你。OK，退出来给你。好，这样你就可以知道这件事情。那他只要把它录满，他就把它退出来给你，那你就拿到那个时间的资料，这样来做这件事情。OK，这样会比较容易理解这个情况。好，那你要决定你要放多少 buffer 进去哈，那至少我们都说了，至少要放2个，好，2个意思是什么？一个出来的时候，另外一个再录，马上然后你赶快把这个资料啊存下来之后，再把它丢回去，好，那这样子呢，它就可以保证它是一个循环。OK，好，所以这是最基本的一个情况。好，那在上个礼拜呢，我们也去讲过声音的格式，这个期中考的时候也考过声音的格式哈。那其实，在那个 buffer 里面存的资料呢，就是这个声音的这些 data， 从 data 后面这些格式就是声音的格式哈，从这边格式。所以呢，它的 sample 的格式很有趣哦，那 sample 格式哈是它其实是一个成对的哈。举例来讲哈，以这一个案例来讲，它是一个2声道的。好，channel 是2声道的哈，然后因为它的那个取样的那个长度呢，那个什么取样深度的话是那个16 bit， 所以它基本上就只有左右各一对哈，所以它一个 sample 就是一对哈，所以呢，如果你要拿到连续的 sample，你就是第一个 sample channel one 的在这边，好，在这个还有这个这样子，那 channel two 就是这个，然后再是这个。然后再是 sample 3后面这一个 ，sample 4后面这一个 ，sample 5后面这一个，好，所以到时候那时候为什么老师会先讲那个 binary 的 reader 跟 writer 那边为什么要先做这件事情？因为接下来你就是要去操作这件事情，OK，这样可以理解这样子哈。好，那全部都理解完之后呢，我们在那个什么准备回来看一下 N audio 的程式。那你看 ND Audio 这个刚刚那个范例程式哦，你就看到第一个它的路径，那 With In 要打开哈，那打开完之后呢，你要去做一些设定哈，那它前面大概是没有特别去检测哈，它大概用预设值去跑就好哈，然后你要去设定它，然后你的档案要写入，然后启动完之后呢，它在启动之后呢，它要去把那个目录输出那个写入输出出来这样子哈。然后呢，他要去把这做写入的动作，这样子 ，OK， 大概是一个动作，所以你可以注意看好，当它资料 OK 的时候，你的那个 writer 里面呢，在 argument 上就会有 buffer， 哦 ，buffer 就是你的那个资料，哦，还有那个什么它 recode 的那个多少个长度这样子，哈，那你把这个东西你就可以用这种方式，你要把它写到那个写到那个就是把它其实就是让 with writer 就是把那个 buffer 的资料跟 buffer 的长度跟 buffer 的资料写到那个 with 档里面去，大概是这样的感觉，好，所以你这个 argument 就可以拿出来，好，我们这个在下一个影片的细节我们会讲得更仔细。那比较有趣的是这一个哈 recording stop，recording stop 就是说哈，我们回到刚刚的这一页哈，万一在中途间我现在把它停下来，那这个 buffer 是不是就是没有装满的情况下，就因为我在倒，但是它没有装满，可能 buffer 1只装一半的情况下，那没有一般的情况下怎么办？它就不属于这个情况下，所以到最后呢，你有一个情况下就是，如果它还没倒光的，那我现在就把它倒光，或者是我直接把它停下来，哈，这边是从这边来做结束的，好，这个大概很模糊，大概稍微讲了一下了哈，所以可能到目前为止都模模糊糊，等到实做的时候哈，我们再来把剩下的细节一个一个把它补充上去哈。好，那以这一段的那个简单的介绍先到这边。